有时间嘛吼，去一位啦，去一位，无嘛，换昆哥这边，吼，因为见到3点嘛，昆哥无嘛带一位，有无？对啦，真好的机会呢，会当有表演的机会嘛，吼，有无？安尼大家参加了安那，要派送出来。有无？这好的机会哦。有无？有啦，来啦，或多或少嘛，总是咱的心得，大家当有相互的勉励嘛，有无？无哦，无是要去让互牵倒啊敢有？有无？比如，讲个就有声啦，安尼要拍拖啊？安尼，把这个机会吼，迄个留伫咧后排，有无？有，无前道居民呢？有无？每张脸笑得很开心哦，很会心的微笑，无嘛就爱来分享后面因为，要摄像，从那个跟学生去共读，会向全人分享很高兴。功课。主下午好。因他写是做想要开讲，但是谁呐唔敢要被开讲，因为较拄啊，咱第3节课的时阵，咱在后面同学较无理解，因为要去规律生活班上2点钟的课，底下是2点钟，所以无听到，唔敢被开讲。所以真歹势，但是若分享课，无法度分享给咱知影去吼。伊的较拄啊精彩的课吼，就较分享知影。咱主讲师，咱不评论的课，跟咱周丽兰主题的课，他是讲是讲，第一个，他听到的是珍惜，珍惜珍惜这个字。那浅显，你等用有好，咱有珍惜无？咱而且咱的心情有真平顺无？有起心动念足大无？足奇妙吼，有真好嘛吼，有足珍惜无？但是伊尾仔佫讲，伊我不能收了。即句话就较体悟做深，我感觉真好，研讨研讨，但是好多久？咱搁浅浅，咱等下闭班啊等下咱真诶就要甲咱准备闭班，咱会当珍惜偌久，咱会当坚持偌久。迄个坚持就是无功夫，功夫主义伫咧甲咱定义。修道这条路，咱都知影要修。咱搁浅显大做优秀，咱拢坐伫遮就是知影道好要修。咱嘛知影来有道，咱的心拢真平静。但是咱等去到咱的生活当中咧，工课老的、囡仔老的、某老的、翁老的，搁有无所不至样样，找份人来甲你老的，有无？有呢。搁有人讲的话莫名其妙，竟老狗仔甲你推的，伊就输掉。咱就是啊，这种侪处处因缘伫咱的日常当中一直咧发生，但是咱是不是伫每一个因缘当中，咱的心嘛是会当安那平静？咱要讲如如不动无可能啊，因为咱是人，咱有一个七情六欲确实，但是咱甲七情六欲化为咱伫道中上起码处事、处听、
真好，三宝嘛真宝贵，咱就定定咧念过。啊无，大家嘛有情绪嘛吼，啊大家嘛拢有困难嘛有因缘啊。第二项较拄仔甲咱福利生活班遐个咱个学员来分享，修道求道修道，敢咱真个真下心办道，差别交一般人无共伊道。咱拢讲道好道好，你修道甲无修道的人，共款拢会遇到代志，咱斗阵咯。差别是有修道的人，当你遇到代志的当下，会安怎？较有力量，较有力量，较有智慧，较有法度应付，会应付了较圆融，会较好势，处理了较好势，情绪嘛较紧仔啦，离开，袂安尼牵伫遐久，敢是？咱甲想看修道对咱是毋是有差别伫遮呢？并毋是讲哦修道了，我嘛袂遇到代志，我去拍风水袂感冒袂破病袂有疼。无可能嘛！咱拢知即个道理，但是咱要坚持即个道理，必须咱爱定定去来思考。道的宝贵，咱来师尊，咱的祖师已经甲伊化为三宝，咱实在是上爱来摕来念。哦，当咱咧思考咧烦恼的时阵，咱有法度来下观听修的，修的毋是咱修的一种哦，修的毋是修一种，所以咱做你第一个课甲咱讲。伊讲，当你知影真好，当你知影坚持的时阵，你搁煞落来爱安怎？爱学啊，爱学哦，爱定定学哦。你毋通感觉讲啊，咱今仔12只拢清口啊吼，假是清口拢足好啊嘛吼，大家拢优秀啊，假是。咱大家无啥，这点爱自我肯定啊，真好，真好，这实在是爱自我肯定真好。咱有感觉咱真好无？咱有感觉咱今仔来行修道这条路，决定是对的无？对嘛吼，这就是自我肯定。但是咧，修道真好，选择这条咧学习的路嘛真好。但是咱这个药啊，定定硬苦苦，药规则定咧疼，为虾米？因为压袂落，啥物叫压袂落？弯不下腰，拉不下脸，咱会定定感觉讲，我嘛是修道人，但是修道人敢会使安怎？做无符合修道人的工课，咱拢会安尼想哦，咱拢会想讲，修道人就要有迄风范嘛，但是迄个风范变成一种啥？摇晃的时阵，哇，安尼就南方之恰去，北方之恰去，到底是啥物较强啊？你佛教较强，还是一般道较强？各位先生，你着会有迄种对台的想出来的时阵，咱会感觉咱真难。当咱感觉咱真难的时阵，哇，迄阵就是真正道啊，迄毋真正强啊哦。迄就是你看起来真强，但是你人讲的外强中干吼，你的中是安怎？人讲空心的拍，安尼有恐怖无？中心，咱的中心若拍碰着代志，咱敢有法度应付？咱就有法度应付安尼。咱较拄仔咧讲的讲道真好，运用咱的日常当中差别是碰着代志，咱会当去运用，结果咱毋是哦。咱若是甲咱的看起来外强，但是内面是无了的。一个人也无聊啦，你行路修道，你着风，毋是迄个斗，毋是迄个斗风哦，毋是斗风哦，是啥？是你会感觉，你咧看我无顺眼，你咧看我无顺眼，啊，我骗遮，你才搞我来甲我骗，啊，我哪会遮衰？我修道修甲遮艰苦，你会变成毋是快乐，你会修道这条路变成是甲你束缚了，互你感觉艰苦。修道毋是互你艰苦的。各位先生，这个是咱来反思的。修道若互你感觉足艰苦，安尼你的方法就是毋对。咱的对就是安怎？无道理，无道理。当你低头，咱咧讲哦，低头便见水中天，迄是一种艺术啦。咱讲啊，顶个师祖你讲，咱今仔道中咱就是要配合啥物政策，咱要做。你咱讲啥？要所讲咯，迄无可能啦。你阿明讲啊，咱即摆吼，咱要来做啥？你阿明我甲你讲，你讲的吼，无人会爱配合，你家己去做。啊，借问问，咱考出来的借问问吼，道中是咱上大，还是前辈者交代代志？即个领导者上大，前辈者领导者咱拢知吼。但是当咱若讲，啊来，姐姐主笔麻烦你起来主笔一下，甲咱分享一下。哦，无，你去，我无法度。好学咧，甲咱分享的就是，当咱会动的时阵要尽量，啊
尽量什么学习，而且要怎样？要把握。把握这种重要哦，即这课题就较感觉讲今仔，经过咱头先咧讲啊吼，责任才够来自卑啊吼，最优秀的少年人吼，像即个少年人加出来过吼，足好的吼，真好，就较甲我的后壁，互我拍足大个吼，真好。但是咱各位先生，咱嘛感觉讲，即摆少年人讲好，但一般年感觉老头山吼，比较侪少年起来讲好好。啊，但我有啥？咱讲了了，是无啥？为啥物？一直讲出去咧？想讲，我有会啊，我讲的哦，人听无就是袂晓，咱拢毋免来想，迄是你家己想，并毋是别人安尼想你。当你用你即个角度咧看你家己的时阵，你就有法度爬起来。你感觉我会使？当你感觉我不行的时候，你较甲咱倒落，身躯十下底仔袂使，你嘛讲我不行。吼、啊，这是我是才疏学浅啦吼，无法度甲咱读过咱三位讲师吼啊，咱真正或许比较抱歉吼，我听你在讲，但是第二次谈到啊，你这个寝室讲，真好真好，然后感觉讲应该是真好啦吼，因第二次讲真好，然后感觉第二次讲好，感觉是真好啦。啊，所以咧，我是遮就自己才疏学浅啦吼，恁两个讲事情哦，讲也是还蛮体会，体会而且交各位会长，如果若是有错误，看请咱师傅下面看咱。面点老师啊，助理咧，安哥先生，大家好，谢谢。最后呢，咱祝大家拢会当平时坚持，啊个要弯落去，多学习吧，多谢，谢谢。谢武术慈悲前道功，坤道功。我们再次用2位接下来我们就要请人帮我们做地方的指示。有请。